这是大连大连站那个自动售票口，选一个石榴图。大连站老开发区，4元一张，可接受纸币50、20元，可接受硬币，不能手机支付吗？啊，这硬币可以。这啥年代了，不能手机支付现在？这个不能支付啊？哦，你看没有？你看纸币、硬币，你看这做了啥玩意儿呢？这都快2020年了，这整的纸币这个，那个是快2020年了，这机器做的，这个不好。